众所周知，正常品牌要是摊上商标侵权官司，基本都是口碑崩盘、销量暴跌，全网群嘲，恨不得连夜闭店止损。但最近出了件怪事，咱们的国产茶饮茉莉奶白直接走出了一条没人见过的反向剧本，官司败诉，一审赔1030万，结果门店全线爆单，粉丝暴涨，热度登顶热搜。小编真的想问一句，这剧情谁能预判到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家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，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近日，苏州市中级人民法院对 LV 起诉深圳茉莉奶白餐饮管理公司商标侵权一案作出一审最终判决。法院实打实认定茉莉奶白使用的品牌标识侵犯了 LV 持有的7件4叶花卉图形注册商标专用权，侵权事实成立，证据确凿。最终判决结果更是简单粗暴，一点情面没留。茉莉奶白需要在判决生效10日内赔付 LV 经济损失1000万元，外加30万元维权合理开支，两项合计1030万元。除此之外，品牌还需要全网公开致歉，全面更换所有品牌视觉 logo， 彻底停用原有标识。从法律层面来讲， LV 妥妥大获全胜，手握完整胜诉判决，法理上完全站得住脚，没任何毛病。但有意思的来了，法律赢麻了的 LV 在舆论场上却输得一败涂地。 LV 你身后空无一人的话题直接冲上各大社交平台热搜榜首，全网网友几乎一边倒共情国货，力挺茉莉奶白，没人吐槽茶饮品牌侵权，反而清一色替他喊冤。这波舆论反转真的史无前例。更魔幻的操作还在后面。7月2日晚间，也就是判决出炉后没多久，茉莉奶白火速低调整改，把小程序会员中心沿用已久的黑色品牌 logo 紧急更换成全新彩色 logo， 主动配合判决整改，态度相当低调。本以为这场千万级官司会让品牌元气大伤，门店冷清，销量腰斩，结果现实狠狠打了所有人的脸。7月3日，记者专门以普通消费者的身份实地走访致电全国多家茉莉奶白门店，得到的结果出人意料。这场天价侵权风波不仅没影响销量，反而让品牌彻底爆单，订单量直接暴涨。多家门店店员统一反馈，当天门店订单量肉眼可见飙升，全程处于爆满爆单状态，小程序线上排队订单堆积如山，根本做不过来。上午10点30分左右，上海、深圳、广州等一线热门城市的多家门店后台显示上百杯饮品正在制作排队。上海某门店工作人员坦言，这个时间点门店起码积压了200多杯订单，顾客取餐等待时间大幅拉长。深圳门店更是直接告知消费者，目前100多杯订单待制作，至少要排队1小时才能取餐，火爆程度可见一斑。很多人这时候肯定好奇，难道网友共情力度这么大，全员组团下单支持国货？其实店员也给出了客观解释，当天订单暴涨，一方面是舆论热度加持，另一方面恰逢品牌和歌手汪苏泷的联名套餐正式发售，双重热度叠加，直接把订单推到了顶峰。但不可否认，这场风波让原本就有热度的茉莉奶白彻底破圈爆红，路人好感度、品牌知名度直接拉满。最直观的数据证明就是粉丝涨幅。风波之前，7月1日，茉莉奶白全网短视频账号粉丝总量为171.4万，短短2天时间，粉丝直接暴涨10万，最新总量突破181.4万，妥妥的黑红出圈，逆风涨粉。看到这里，相信所有人心里都有同一个疑问：为什么全网不骂侵权，反而集体共情？说白了，大家心里都不服气。LV 用来维权垄断商用的核心4叶老花图案根本不是原创设计，溯源之后才发现，这是咱们中国流传7000年的传统公共纹样，一个源自华夏老祖宗免费流传1000年的国风纹样。咱们本土品牌正常做国风设计，传承中式美学，结果被海外百年奢牌抢先注册，反向垄断，反手开出千万级天价罚单，换谁能服气？这也是这场简单的商标侵权案能引爆全网，引发全民热议的核心根源。很多网友调侃，这哪里是商标维权，分明是文化反向碰瓷。本土品牌传承自家老祖宗的美学，最后要给海外品牌交1000万版权费，这种离谱局面，任谁看了都觉得荒谬。法律层面，茉莉奶白确实侵权败诉，必须认罚整改，这一点没得洗，没得扛。我们尊重司法判决，敬畏知识产权。
但情理文化层面，全网的共情和质疑完全合理，完全真实。也正是这场千万级官司，意外揭开了 LV 百年老花图案的真实身世，让全网看清了这场横跨千年的文化溯源真相，看懂了中式纹样被海外品牌垄断的无奈与憋屈。小编先画个重点 ，LV 赖以成名，垄断商用的四叶花卉老花图案，底层原型根本不是法国原创，而是咱们中国最古老、最经典的传统纹样——士地纹。距今足足7000年历史，是华夏先民独创的公共美学符号，没有专属创作者，世代全民共享，从古至今免费流传，法理上属于全体中国人的公共文化资源。早在7000年前，华夏先民就已经在陶彩器皿上绘制出对称规整的四瓣士地纹。南京博物院馆藏的史前彩绘陶钵就是最硬核的实物证据，完整保留了早期四叶对称、中心圆点的经典结构，和 LV 老花的基础单元高度重合。古人赋予这个纹样极好的寓意，四瓣圆满，事事顺遂，四季平安，是刻在华夏血脉里的吉祥美学。从商周、汉魏到盛唐，士地纹一路迭代升级，贯穿千年。商周至汉代，士地纹被广泛运用在铜镜、玉器、砖瓦、漆器之上，造型逐渐规整几何化，成为民间最普及的装饰纹样。到了国力鼎盛的唐代，文化美学全面繁荣，工匠们在士地纹基础上融合莲花、牡丹、石榴等吉祥元素，演化出更华丽繁复的宝相花纹。这种升级版四叶对称纹样瞬间成为大唐顶级美学代表，霸占宫廷织物、壁画、陶器、乐器等各类器物，是盛唐对外文化输出的核心符号。最关键的是，数千年来，这套纹样没有版权，没有垄断，百姓能用，工匠能用，官方能用，人人皆可传承创新，是真正属于全民的文化财富。而后就是完整的外流流转链条，全程有据可查，脉络清晰。盛唐时期，遣唐使频繁往返中日，将唐代全套丝绸技艺、纹样美学带回日本。日本正仓院至今珍藏着唐玄宗赏赐的罗甸紫檀五弦琵琶，琴身铺满的四叶宝相花纹，和咱们溯源的士地纹一脉相承，也是 LV 老花的核心原型，是纹样东传最直接、最权威的实物物证。中式宝相花传入日本后，经过本土化、简化、凝练，演变成日本武士家族的专属家纹，广泛用于旗帜、服饰、器物之上。到了19世纪，欧洲掀起大规模日本主义艺术热潮，法国设计师扎堆借鉴日式和风纹样、浮世绘寻找灵感。1896年 ，LV 第二代设计师乔治·威登正式借鉴了经过日本本土化改造的四瓣团花结构，改良设计出品牌经典的 monogram 老花图案，也就是如今风靡全球的 LV 四叶花纹。所以完整传播链条一目了然：中国新石器士地纹、唐代宝相花纹、日本武士家纹、LV 百年老花。LV 只是千年纹脉里最后一个改良、注册商用的品牌，绝非原创。最让国人共情破防的，还有咱们苏州园林的千万级石锤、拙政园、留园、沧浪亭、狮子林等百年古园，一窗一瓦、一砖一石，全是同源纹样。留园五峰仙馆的十字川海棠漏窗，四瓣圆弧对称，中心留园，几何结构和 LV 老花单元几乎一模一样。沧浪亭经典的士地纹窗棂，明清时期大面积普及，寓意事事如意。园林庭院的鹅卵石四叶铺装，成片重复排布，和 LV 老花满意逻辑完全一致。这些园林古迹距今数百上千年，远远早于 LV 品牌诞生，妥妥的中式原生美学。网友调侃的一点不夸张，按本次判决的近似侵权逻辑，苏州所有古园林的花窗、地砖岂不全都算侵权 LV？ 这荒谬感一眼就能看透。最后小编想说，法律层面判决完全没问题，传统士地纹、宝相花属于公共资源，人人可用，但 LV 经过专属线条改良、固定排布设计，完成全品类商标注册，形成了高辨识度的专属图形，法律保护品牌的专属改良设计，禁止商业近似抄袭，这是知识产权的底线。但情理和文化层面，大众的愤怒和质疑无比合理。LV 取材中国千年公共纹样，靠着东方美学收割全球高端市场，赚取天价利润，转头却拿着改良后的商标反向封杀传承本土古文的国货品牌，开出千万天价罚单。老祖宗免费流传千年的美学，我们后辈正常国风创新，却要为海外品牌
的抢先注册买单，这谁能接受？说到底，文样无国界，文化更不该被商业独占。LV 可以守护自己的专属设计，但不该独占华夏千年文脉，更不该让中式传统美学成为打压国货创新的枷锁。敬畏知识产权是底线，尊重千年民族文化更是根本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